这是一台高压洗车泵，液压的高压洗车泵。我们控制洗车泵的开关呢是在水箱上面，往左边呢就是高压洗车，中间是停止，往右边呢就是咱们的液压抽水，往水箱抽水，中间是停止。然后咱们的离心泵呢，离心泵是在柴油箱的后面，这是一台离心泵，往罐里打水用的。咱说那个控制器呢，控制变频器是在这个黑盒子里面。然后我们控制这个水泵的开关呢是在驾驶室里面。驾驶室里面有个开关，有个手动自动。手动自动啊，这边是自动上水，定时定量啊，我们把时间定好了，定时定量上水。